电子商务已经成为人类交易行为中最大的趋势，并且每一天仍然在不断的迅速发展。从人们最早怀疑到现在的依赖，仅仅用了十几年的时间。今天，全世界共有75亿人，每个人平均每年在网上至少会购买560美元的商品，平均每一秒钟，全球至少卖出10万件商品。您懂得如何在千万件产品中选到最适合自己的商品，这一点没什么值得炫耀的，因为花钱的事情不需要学。但您懂不懂得如何让千万件产品上架电商平台之后，他们均可以为您带来源源不断的利润？您不需在写字楼开公司，不需在电商平台开店，不需到厂家进货，不需进行产品宣传，不需进行产品推销，甚至您根本不需要知道这些是什么商品，您就可以拿到合理的利润。听起来是不是有些不可思议？那让我们来说一说这一切是如何实现的。首先，您需要回想一下您的某次网上购物经历。当您搜索到一件商品的时候，您看不到、摸不到、听不到、感受不到，仅仅只能看到商品的图片以及介绍。究竟是什么因素导致您愿意购买这件商品呢？权威调查，87.5%的购物者是因为看到商品比较庞大的销售数量以及其他用户的评论所做出的购买决定。您有没有给过某商家差评而使得商家宁愿把产品送给您，也希望您能把差评取消的经历？电商最大的竞争并非产品质量的竞争，而是良好的销售数据以及用户评价与口碑的战争。刚刚在电商平台创业的新商家，越没有销量可能就会越没有销量，越有销量可能就会越有销量。如何让电商小白或是质量优异的新商家产品能够在短时间内脱颖而出，迅速成为用户首选？这在之前是非常困难的一件事情，但今天有了 Holala， 这一切都变得信手拈来。 Holala 已经为全球电商卖家实现了通过技术手段迅速增加销量的成果，而所有的支持者就是正在看这个动画的您。您只需在 Holala 上注册一个账号并完成签约，您就可以全天24小时自动进行刷单操作，所刷到的每一个订单均来自于全球不同国家的著名电商平台上的商家，比如美国的亚马逊、中国的天猫和淘宝、印尼的 Tokopedia 以及印度的 Flipkart 等等。当系统自动为您刷到订单时，完成订单支付后，系统会自动帮您办理退货流程，货款会回到您的账户中，并且商家会根据此商品的价格向您拨发0.3%的奖金。这是因为您贡献了一个销售数据，商家自愿所派发出来的奖金。不要小看这0.3%，因为按照 Holala 的平均数据显示，每个月您大概可以成功刷到300至600单左右。同时，您不仅可以直接赚到刷单奖励，您还可以推荐更多的小伙伴一起参与 Holala， 赚到整个团队的刷单奖金。这一套运营体制完美的达成了 Holala 您与商家三者共赢的局面，并且极大的促进与推动了电商与经济的发展。只要有电商存在，这种需求永远不会消失，每个商家都在极力寻找增加自身销售量的方法，而使用 Holala 的您将成为永远的被动收入者，并且这一利润还将继续持续以及倍增下去。怎么样，抓紧行动吧。